大家好，我是带大家云吃日本的美食日报。最近大阪有新开几家日料店，我替你们先去尝一尝，到底值不值得去。上次去的那家泽田非常的不错，准备秋冬季要去再访了。今天来的这家也是名店出身，主厨曾经是鸡毛灯的后辈，他们两个曾经在神户的一家日料店一起学习过。之后他又来到了大阪介绍制的日料店 Koketsu。最近年轻的主厨刚刚独立，店铺就在大阪的北新地。大楼的入口稍微有点不好找，店铺不大，只有一个8人座位的吧台。第一道是自家制的豆腐，搭配紫海胆，装在了切子的容器里。豆腐不是很细腻的那种类型，但是味道非常的浓郁。紫海胆的鲜甜，山葵的辛香，简单的调味是非常传统的一道前菜。第二道是胡麻青鱼，搭配了毛豆饭。这一道就是喝酒前吃点主食垫一垫肚子的那一款。这种青鱼表皮有黑色的斑点，看起来像芝麻，所以叫做胡麻青鱼。青鱼的外皮烤得特别的酥脆，炭火带来那种激发食欲的香气，但是鱼肉的口感略微有点柴。下面毛豆和米饭混搭在一起，呈现出了季节感。第三道是碗物，主角是进行了一夜风干的香鱼。お次、高津川で取りましたね、天然の鮎。今日はね、ちょっと一夜干しにして炙っております。下にはね、京香っていうね、群馬県のごぼう。このごぼうがね、湯がいただけなんですけど、食べて噛んでるとすごく甘いです。そちらのごぼうじゃないんじゃないのじゃあ。ごぼうです。伊地さん。因为加入了盐进行风干，所以味道变浓变咸。这种处理方式削弱了香鱼独有的清香，我不是很喜欢。配角的牛蒡倒是特别出彩，个头大，软糯又甜。第四道是刺身，一共有2款，一个是蒿草熏制的煎鱼，煎鱼脂肪含量不多，刺身的味道浓郁，整体带出来的风味非常的不错。另一份是蒸鲍鱼，处理的不太好。鲍鱼个头不仅不大，口感有些偏软，干酱还留着一些腥味儿。第5道是店里的特色，自己制作的小汉堡。外面的面包皮也是算准时间在店里进行烤制，用赤海老打成肉泥，加入玉米、万愿寺小青椒和洋葱制成了肉饼，再刷上照烧酱。每个月的小汉堡都会采用当季的食材进行制作，非常的用心，这一道印象深刻。第6道是小8寸的拼盘。白色的鱼精用出汁浸渍，也是传统的日料处理做法，加上风干的海薯子。海薯子不知道大家还记不记得，就是像那啥形状的海参的卵巢，是一种真味儿，咸香的味道非常的下酒。烤的牛肉中间卷上茄子，肉汁和茄汁在嘴里相互融合，搭配的非常好。还有一小份是用盐熟成的鲷鱼和乌贼。这种做法在日本叫做酒道，非常的下酒，就像偷酒的贼。虽然这种做法还会留有一些腥味儿，但是鲜味和咸味非常上头，绝对是下酒的不二之选。第7道是鸡油菌和松茸搭配炖的鲳鱼。今年日本温度高，松茸产量减少，品质呢也不尽人意，主厨加入了一些鸡油菌来搭。鸡油菌的香气明显胜过了品质不太好的松茸，有那种杏香的味道，非常神奇。菌菇类的香气很高，掩盖了鲳鱼的光芒。第8道是煮鳗鱼，加入了花椒，还搭配了酸黄瓜。鳗鱼煮得非常软烂，有点类似寿司里的煮雪子。今天的鳗鱼油脂丰富，味道香浓，油脂多的都有点糊嘴。最后吃点酸爽的腌黄瓜，很解腻，搭配的也是很不错。最后到了主食的部分，
这家主食非常有特色，大多数店会让你选择不同的主食类型，比如你可以选择米饭，可以选择面，可以选择荞麦面，或者是茶泡饭等等。这里呢是给你米饭，然后让你选择配菜，模式非常的新颖。今天一共有6种配菜和1种炊饭可选，6种配菜我当然 all in。米饭也是和农场签约，名字就是叫自己店铺名字的大米。配菜有出汁玉子烧、山椒小鱼、炖煮的当季蔬菜、酱烤的横膈膜肉、生乌鱼子、海胆搭配芋头泥儿。这些小菜和米饭我感觉都能够我吃一餐，有肉有菜也有蛋，营养不错又都很下饭。这种选配菜的方式真的还挺有意思，我第一次见到。甜品是伊式奶冻搭配秦王葡萄。主厨年纪不大，也是刚刚独立开店，基本上都是亲力亲为，和副厨和服务生的搭配感觉还有提升的空间，所以体验上没有泽田那种夫妻店好。但是主厨真的非常的用心，和善，人也非常的热情。出品不像京料理那么朴实无华，在传统的基础上加入了一些自己的小心思，希望度过磨合期后才能越来越好。最后又到了主厨说结束语的环节了，你们猜主厨今天说的是什么？请打在公屏上。并不是，其实他说的是これからどんな店になりたいんですか？そうですね、やっぱり来ていただける人が、幸せになってもらって、僕たちも幸せをもらえるようなそういうお店にしたいです。だから海外の方とか別の文化の方とかも来てもらって、日本料理楽しんでもらって笑顔になって帰ってほしい、そういうお店にしていきたいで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今天也是开心的一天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拜拜。